元旦在迪士尼过生日是种什么体验？用走响卡7点半就见到报警官了。加油，报警官！也见到牛局长了。出发！立刻追捕坏绵羊。热力追踪很好玩，来听夏奇阳唱歌了。接着来找朱迪尼克互动了，换了警服的尼克太帅了啊！给他们单独拍拍，敬礼好可爱。看到生日徽章，饲养员会给唱生日快乐歌呢。接着去见丙路了，先来签名了。饼饼看不到自己那页会生气哦。给姐妹花单独拍拍新裙子，真好看。跟饼饼说生日想吃他做的蛋糕，他指了前面的甜品店，让我们自己去买。看来没带公仔饼姐可不干活。再去见达菲梅梅了，最喜欢来熊摊排队，因为能蹭到好多镜头。来和下班的太子机长和梅梅机长拍到我们了，还是先要签名，吸取教训，特别买了他们俩的发箍。轮到我正式给他们拍拍了。最重要的当然是来见贝儿了，排到门口可以接儿上下班。宝贝打招呼太热情，小心撞到头哦，都怪这个坏蛋们打他屁屁。又来上班了，轮到我们了，宝贝这个欢迎动作笑不活了。女明星必须独享一整张海报，签白白的肚子上，七宝本上也签一个。接着宝宝着急叫我们去拍拍，我们说先给贝儿单独拍拍，不然互动完老忘。着急的宝宝啊，好心疼，他终于听懂要拍他了。生日和贝儿一起过是我们最开心的事。正能量宝宝，拍完互动开始亮灯了呢，给刚刚在动物城买的大甜甜圈拍拍。赶紧来餐厅吃蛋糕了，要搭配388的家庭餐才送蛋糕。汉堡脑袋香迷糊了，分量超多超满足。橘皮去拿蛋糕，我先开吃了，肉很厚实还不错。迪士尼的饮料各来一个尝尝，还有迷你冰激凌，选的米奇款蛋糕，毕竟老板就是老板。这也太丰盛太美好了，尾巴好可爱啊。寿星切蛋糕了，一整个巧克力味蛋糕胚，吃饱喝足去挑礼物了。圣诞露露和女王贝尔各来一只，太幸福了。最后一个完美礼物就是特别版跨年烟花了。看天挂在天上，天色向我飘向远方，那梦幻降临在今晚，静静待它的发生。
的丢丢。